阎浮众生业感品第四。尔时地藏菩萨摩诃萨白佛言：世尊，我成佛，如来威神力故，故遍百千万亿世界，分是身形，就把一切业苦业报众生，若非如来大慈力故，岂不能作如是变化。我今又蒙佛父祖自阿逸多成佛以来，六道众生遣令度脱，唯然世尊愿不有虑。尔时佛告地藏菩萨：一切众生未解脱者，性事无定，恶习结业，善习结果，为善为恶，逐境而生，轮转五道，暂无休息，动经成解，迷惑障难，如鱼游网，将是长流，脱过暂出，又复招往，以是等辈，无当忧念。汝既必是往愿，累劫众事，广度罪辈，无复何虑。说是语时，会中有一菩萨摩诃萨名定自在王白佛言：世尊，地藏菩萨累劫以来，各发何愿？今蒙世尊殷勤赞叹，唯愿世尊略而说之。而使世尊告地定自在王菩萨：谛听，谛听，善思念之，吾当为汝分别解说。乃往过去无量阿僧祇那由他不可说劫，尔时有佛号一切智成就如来，应供正遍知明行足善事世间解，无上士调御大夫千人师佛世尊七佛寿命六万劫，未出家时为小国王，与一邻国王为友，同行十善，劳役众生，其邻国内所有人民多造众恶，二王记忆往设方便，一王发愿早成佛道，当度四辈，令死无余。一王发愿若不先度罪苦，令是安乐，得至菩提，我终未愿成佛。佛告定自在王菩萨：一王发愿早成佛者，即一切智成就如来事。一王发愿永度罪苦众生，未愿成佛者，即地藏菩萨是。复于过去无量阿僧祇劫有佛出世名清净莲华目如来，其佛寿命四十劫。相法之中有一罗汉，福度众生，因次教化御衣女人，制约光目，摄食供养。罗汉问之：欲愿何等？光目答言：我以母亡之日知福救拔，未知我母身处何去。罗汉悯之，为入定观，见光目女母堕在恶趣，受极大苦。罗汉问光目言：汝母在身作何行业，今在恶趣受极大苦？光目答言：我母所习为好死啖鱼鳖之属，所食鱼鳖多食其子，或炒或煮，自情食啖，计其命数千万夫辈，尊者慈悯，如何哀救？罗汉悯之，为作方便。光目言：如可至诚念清净莲华目如来，兼塑化形象，成王获报。光目闻已，即舍所爱，寻化佛像而供养之，复恭敬心，悲泣瞻礼。忽于夜后，目见佛身金色晃耀，如须弥山，放大光明，而告光目：汝母不久当生汝家，裁决饥寒，即当言说，其后家内必剩一子。未满三日，而乃言说，稽首悲泣，告于光目：生死业缘，果报自受，无事汝母久处暗冥，自别汝来，累堕大地狱，蒙汝福利，方得受生为下贱人，又复短命，寿年十三，更落恶道，如有何计令吾脱免？光目闻说，知母无疑，哽咽悲啼而薄壁止：既是我母，何之本罪？作何行业堕于恶道？婢子答言：以杀害毁骂恶业受报，若非蒙福，就把
无难，以是业故，为何解脱？光目问言：地狱罪报岂是云何？弟子答言：罪苦之事不忍称说，千岁中竹白难尽。光目闻已，涕泪豪气而白空界，愿我之母永脱地狱，必十三岁，更无重罪，极力恶道，十方诸佛慈哀悯我，听我为母所发广大誓愿，若得我母永离三途，即是下界乃至女人之身，永劫不受者，愿我至今日后对清净莲华目如来向前，却后百千万亿中应有世界所有地狱及三恶道诸罪苦众生，誓愿救拔，令以地狱恶趣、畜生、恶鬼等如是罪报等人成净成佛净果，然后方成正觉，发誓愿以具闻清净莲华目如来而告之曰：光目汝大慈悲，善能为母发如是大愿，无关汝母十三岁毕，舍此报以身为凡子，寿年百岁，过世报后当证无忧国土，寿命不可计解，后成佛果，广度人间，速入恒河沙。佛告定自在王：尔时罗汉果福度光目者，即无尽意菩萨是光目母者，即解脱菩萨是光目母女者，即地藏菩萨是。过去久远劫中，如是持名发恒河沙愿，广度众生。未来世中，若有男子女人不行善者、行恶者，乃至不信因果者、邪淫妄语者、两舌恶口者、毁谤大乘者，如是诸业众生，必堕恶趣。若遇善知识，劝令一坛子间皈依地藏菩萨，是诸众生即得解脱三恶道报。若能自心皈依及瞻礼赞叹香华衣服种种珍宝，或复饮食如是奉侍者，未来百千万亿劫中，常在诸天受是妙乐。若天福尽，下生人间，有百千万劫常为帝王，能益宿命因果本末，定自在王。如是地藏菩萨有如此不可思议大威神力，广益众生，汝等诸菩萨当即是经广宣流布。定自在王白佛言：世尊，愿不有虑，我等千万亿菩萨摩诃萨必能成佛威神，广演世经，于言不及利益众生。定自在王菩萨白世尊以合掌恭敬作礼而退。而使四方天王俱从坐起，合掌恭敬白佛言：世尊，地藏菩萨于诸久远劫来发如是大愿，云何至今犹度未绝，更发广大誓言，唯愿世尊为我等说。不告四天王：善哉善哉，吾今为汝及未来现在天人众等广利欲故，说地藏故。说地藏菩萨于娑婆世界阎浮提内生死道中，慈哀救拔度脱一切罪苦众生，方便之事，是天王言：唯然世尊，愿乐欲闻。佛告四天王：地藏菩萨久远劫来弃智于今度脱众生，犹未毕愿，持名此罪，此事罪苦众生，复观未来无量劫中因缘不断，以是之故又发众愿。如是菩萨于娑婆世界阎浮提中百千万亿方便而为教化，四天王地藏菩萨若遇杀生者，说宿命宿殃短命报；若遇窃盗者，说贫穷苦楚报；若遇邪淫者，说却割鸳鸯报；若遇恶口者，说眷属斗争报；若遇毁谤者，说无舌创口报；若遇憎秽者，说丑陋残容报；若遇奸佞者，说所求为愿报；若遇饮食无度者，说饥渴厌病报；若遇前列自勤者，说惊惶丧命报；若遇悖逆父母者，说天地灾杀报；若遇烧山陵墓者，说狂迷驱死报；若遇前后父母恶毒者，说反身鞭打现受报；若遇亡卜牲畜者，说骨肉分离报；若遇毁谤三宝者，说蒙阳阴阳报；若遇轻法慢教者，说永处恶道报；若遇破用常住者，说一劫轮回地狱报；若遇污凡污真者，说永在畜生报；若遇贪火掌作伤身者，说轮回替偿报；若遇破戒犯斋者，说禽兽饥饿报；若遇非礼毁用者，说所求却绝报；所求却绝报；若遇我共高者，说逼死下贱报；若遇两舌斗乱者，说五舌百舌报；若遇邪见者，说边地受生报。如是等阎浮提众生身口意业恶习结果百千报应，经粗略说之。如是等阎浮提众生业感差别，地藏菩萨百千万
百千方便而教化之，是诸众生先受如是等报，后堕地狱，动经结束，无有出期。是故汝等护人护国，无令是诸众业迷惑众生。是天王闻已，涕泪悲叹，合掌而退。地藏菩萨本愿经上赞：如来慈悯转大法轮，婆罗门女救慈亲，觉华度迷津。摩耶夫人，请问地藏音。南无常住十方佛，南无常住十方佛，南无常住十方佛。